怕人多嘛，就想赶快回学校，打了一个滴滴。上车的时候我就想到了那个师傅也有自己的家庭嘛，但是大晚上的就是还得出来接单，我就是想要温暖他一下，所以我就跟师傅说，师傅我们在一起跨年嘞。到了11点59分的时候，师傅突然说我们现在开快点，正好到前面的桥上能看到烟花，心里很暖。看到那个时间就跳到了0点，抬头就看到了烟花。我是安徽人，然后第1年来福州上大学，很感谢师傅带给我的温暖。